他们跟我说我怎么打，我说我惊死啊，怕死啊，而且人家说啊睡走的不是很好，我说醒过来发现一边不能动。或心脏病啊，心脏衰竭，一走路就喘，千万不要。我们能够用一个最简单的方法，用物理的方法解决，不是就好了吗？少吃一点，多动一点，然后机器让你的这个舌头不要掉下去，睡觉戴得好，它就没有问题。有一次这个台大刚好办一个什么睡眠研讨会，我一上去我就讲说，我现在戴机器，下面那专家说现在谁不戴机器？所以你就知道懂的人都要戴机器，所以那个关键呢，是习惯它，忍受它，爱它，是用它，然后跟它和平共存。